有人问我的生命中有两个天乙贵人，天乙贵人好吗？天乙贵人好啊，天乙贵人是一个不错的啊。因为什么叫天呢？什么叫乙呢？天就是跟上帝沟通嘛，对吧？那乙呢？其实在中国传统文化里边，所谓的是太乙，就是太呢是最大的意思，乙呢其实也是最大的意思，它是代表的是一，也不是甲乙丙丁的那个乙，那个是二的一个意思，不对，它是指的是太一。所谓的这个天乙贵人，就是天一就是怎么说最大的那个贵人。所以生命中有两个天乙贵人，挺好。有贵人呢，是代表的是有贵人来帮助你，对不对？这个你生命当中呢比较这个有贵人相助吧。但是呢，你问我说有两个天乙贵人怎么样，好不好呢？他好，如果要说三个呢，就太多了。那个两个天乙贵人呢，稍微多一点啊。一个天乙贵人最好，而且最好不要有庞杂的其他的贵人，有月德贵人、天德贵人啊，最好不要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贵人多了，什么叫贵人多？就是这个也想帮你，那个也想帮你，你生命当中总是碰到这个也想帮，那个也想帮，大家都希望你这样这样这这个这你这样做是对的，然后是另外一个贵人说那样做是好的，那你自己在哪里啊？你自己就 confused，你自己就困惑了嘛，往往找不着你自己的，所以贵人多了不见得是好事儿哦。